走就走嘛，拜拜。开始导航，带您智慧出行。我们出发了1917公里，大概需要20个小时。出发，连云港。出发了，姐妹们，坐好了。走呗。啊 ，Let's go。走。走着。现在高速不免费了，哈哈哈哈，回家了。走下面，走下面，走下面。受伤后你怎样？你的眼都带下去，面都沾染的血迹，失足穿越地，如影若扬的生气。你回到转身站，心中的悲欢无奈，还有雨来。你安顿以后靠右前方，往九原边上方向。这将是爱的你防备。出发地处有一批飞机在拍照，前方路段限速120。我愿意与你远距离。I don't want to see you again. 见你的满眼，你的影子一天一天天老一思念，在梦里闻的泪，全来不到我身边。那爱过的心还在激昂，再听一遍，我为你开一扇脸。开一扇面，好比登上风筝断了线。我对你太想念，太想念。你不曾看见那双为你哭红的眼，我对你太想念。请保持左侧防风挡的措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一口气开了300公里，有点累了。下来歇会儿，啊，马上天都黑了。今天晚上，今天要开20个小时。我让我二姐先睡会儿，然后晚上换她。啊，好累呀、啊，我的屁股啊，坐的生疼生疼的。哦，哦。你干啥？你猜，你猜我干啥？干啥去啊你？这里是什么服务区啊？乐智服务区。我脑子这个知识呀！你这个知识有点不雅。对呀、啊，乱搞。爽不爽？啊？他们家喝面挺爽的，是不是？你在干啥呢？我在工作，在忙，我在回私信，不要打扰我。我快回的，我头都疼了。有一天，我们都老了，我们还能相爱的，今后后来。头发也白了，变成了年轻快乐。如果有一天我们再不老了，那什么事啊？感谢你，感谢阳光，你唱给我的歌，我们的歌。直到有一天我们都老了，希望我们还能
相爱着，眼睛模糊了，灯花也白了，分面皱纹也很快乐。我们回家啦，还剩一千公里，还剩一千公里，已经走下了一千公里了。我看累了，现在换我二姐看。你大姐嫁得真远呐、啊！我大姐嫁了两千公里呀、啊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嫁了一千公里，我的妈呀！这走亲戚太难了，走亲戚真的太难了。太难了，走个亲戚真不容易啊！一走走了，就是因为远，我们才走了两个月。是的，不然都不划算。对，不然都不划算。一从云内往西，够本了。咱们连一个交。我们回来了。去你家转转呀，不经过你家吗？走吧。有钥匙吗？咱去住窑洞。住窑洞，去我们家再住两个月。还是回家吧。去你家再住两个月。一年过去了，一年过去了。我总有江山为你，只恋你半分笑都不及。天光的不念飘雨，换真心此生难寻。我们进隧道了。没有啊，熬夜小冠军哟，知道。这么晚了还嘚瑟呢。我要不跟你讲话，你就睡着了。啊！我们进隧道了，已经干趴下一个了。妹妹已经睡着了。干嘛换歌呀？啊，你要听吗？哎呀，这个也行的这个。我们已经在隧道里面了，像时空穿梭一样，快点到家吧。隧道。哦，陕西地界全是隧道。喂，龙。哎。导航是导到家里面的，有镜头。导航吗？对呀、啊，你的心导到哪里去？能开到你的镜头吗？能开到我心里面去吗？能不能开到你心里面去？我也不知道。能到达终点吗？终点在哪里哦？我也不知道。到不了啊。到不了哎。我的终点是金兆瑞一个。你的终点是谁呀、啊？我的终点我要出家。啊、哦，少林寺。好的嘛，河南嵩山少林寺，有请。清天水尘刻骨铭心，一念念谁可明知？多少苍渊望世，君子的愚昧有之。情和爱注定失去，从此会再存在。吓你一跳！嗨，好，等一回，等一回。是谁在耳边说爱我永不变？只为这一句，啊，愿长夜无言，真心随地与谁？欲问落花何处归？飘飘洒洒与风随，心随风动寄相思，偏偏相思赋予谁？
现在还有884公里，天已经3.9公里靠右前方，建议按推荐车道行驶。这个天已经微微亮了，现在已经早晨的5:15。春天陪的人，我们离家又近了一步啊！老河口，这是哪里呀、啊？湖北吗？湖北，我们到湖北老河口，这个地方第一次来。这些家伙都一夜没睡，也不困。Hello， 大家早上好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，这里应该是湖北的老河口。各位来，这个粽子，来嘛。这是我们在四川带过来的粽子。这是我的早餐。不出意外的话，下午5点钟之前嘛，应该就到家了。现在就是最大的难题，到家不知道可不可以下高速。让我妈跟我妈联系，不知道你联系怎么样。吃饱喝足了，接着赶路，还打算天黑之前到家呢。走，我们接着走。